还给我！别跟我抢了！闭嘴！闭嘴！文童。干嘛呀？我来拿我衣服。你不回来了？这被子是我。哎，别抢，我盖过。我的被子我不让你盖。我已经盖过。还给我！别跟我抢了！闭嘴！闭嘴！狗毛，对哦，你过敏，我是怕狗毛味，让你抢被子。是真的，对不对？房子他绝对不会做这样的事情，我绝对不相信。我是真的，对不对？不是真的，但是因为被韩慕阳给破坏了，不然，反正。他吻了我，文童，你真的是一个好姑娘。都怪方梦竹混蛋，我要是她，我该有多疼你啊！我来之前，我已经想好了，哪怕她真的跟你做了什么，我也决定原谅她。但是我接受不了她吻了你。我们。当演员有时候还有吻戏呢，不一样。我了解他，他吻你，说明他心里面真的有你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没关系，这婚床。我也摸过了，躺过了，就够了。